以像法令纹啊，还有就是眼袋这个地方，我都会特别加强。按摩个几分钟之后啊，这边的湿度稍微就提上来了。超简单，效果很好 ，CP 值又很高的保养，就是这个美帕的皱纹特新神奇紧颜精华，它这是有特殊黑科技的合金运油滚轮，它可以快速的让精华液导入肌肤的最底层。我们现在先从轮廓线开始保养，很舒服，有冰镇的感觉。那它里面最重要的成分呢，就是有类肉毒的优胜肽、生物糖胶、积雪草，它可以帮助补匀跟淡化细纹，它非常的贴合各种角度。所以像法令纹啊，还有就是眼袋这个地方，我都会特别加强。按摩个几分钟之后啊，这边的湿度稍微就提上来了，肤质也变得非常滋润跟保湿。另一边也快速推，眼袋跟法令纹都不放过。看起来非常的 Q 弹跟饱满，配上熬夜的细纹啊跟干纹，都明显减少了很多。低头族啊，常因为玩手机的关系啊，就会产生这些颈纹。你在家追剧的时候啊，就可以拿起来推一推。以上就是我日常超简单、效果很好、CP 值又很高的保养。所以不管是年轻的美眉，又或是轻熟女等等，任何肤质我都非常推荐这一支，而且很有质感。